大家好，我是安克 Terry，澳洲空调智能技师。今天呢，我想跟大家聊一个在澳洲城市蓝领行业都比较关注的一个话题，就是到底是自雇还是打工？通俗的说是自己干，自己做老板，还是为别人打工？因为在澳洲的话，这种小生意呢，它是非常发达，所以在城市，这个蓝领行业的技工呢，其实从整体上来讲，自雇的占的比例还是比较多，这是为什么？然后自雇和打工有哪些优点和缺点？我今天跟大家谈一谈这个话题。也欢迎从事蓝领行业或者同行的朋友呢，也跟我交流一下你的想法啊。我说的东西也可能也不一定对，也仅限于我的个人的感受和经历。首先简单说一下我自己在打工和自雇方面的经历。我在来澳洲10年的时间，学徒的2年多的时间，那肯定是为别人打工。然后之后呢，又从事在一个大一点的公司，又工作学徒以后拿到执照以后，又工作了2年。然后其他的时间呢，之后呢，大部分时间都是自雇，自己做老板，为自己工作。然后今年呢，就刚刚这一段时间呢，我是又为另外一个公司打工。这只是一段时间，我跟他们讲的是一段时间，就是冬天。这个是我现在澳洲是冬天嘛，相对来说，我自己的业务不是那么忙。有个公司他找到我，让我给他上班。所以呢，我呢这两方面的经历都有。所以呢，我跟大家谈谈这个话题呢，也是比较合适的。然后谈谈我自己这方面的经历和感受。首先我讲一讲，就是说你打工为别人打工的好处是哪些东西。首先你比较省心啊，你不需要去找生意，你不需要去催款，甚至有很多这个工程怎么做，技术方案怎么做这个还有一些买材料这些等等这些呢，甚至人员的配置，比如说大一点的工程，一个人干不了，2个人、3个人，这个甚至4、5个人才能完成的工程，有公司呢，它有统一的有人为你去调配。所以呢，这个呢相对来说比较好。首先像省钱方面，比如说一般你为公司打工的话，公司都会给你配工具车和主要的设备，比如说大型的设备。小型的手动工具、电动工具是要要用自己的工具啊。然后呢，像真空泵回收机什么一些大型的设备，比如说有些空调安装的直升机这些东西都是一般由公司给你配备，你需要的时候给你。所以呢，你自己呢也省不少钱。因为你在一个车的话，你的工具车的各种配置，我粗算了一下，车大概也在配置下来也差不多要5万块钱，要新车的话然后各种工具那总归要1万澳币，总共加在一起总归是要的。所以你如果是为公司上班的话，你车是公司配备，甚至加油卡所有的工作服这些东西都是公司给你提供，还是包括手机有的公司还有 iPad 给你派活这些就是说你自己从刚开始的时候你会省不少一些启动的资金。然后省心刚刚已经说了，就不用自己找客户，也不用去考虑收款的问题、报价的问题，你只要给你的这个 job 给你那个清单，然后你就按照去做就可以了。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你有像澳洲我们这个假期相对来说比较多，像澳洲呢，一般的公司呢都还是比较正规，尤其是洋人的公司、老外的公司。比如说我们一般这个行业呢，一周是工作38个小时，但实际工作呢，就是一般一周工作5天，每天工作8个小时，那就多出2个小时，多出个2个小时，4周了下来，一个月就多出一天假期。然后还有比如说我们1年有4周的假期，
然后还有那个养老金，一般公司给你另外交，在工资之外交10%，这个都是你好处的地方。然后还有一些好处就是说，你在公司做的话，它这个有一般的公司呢，它这个规模相对比较大，它的平台比较高，比如它接触的客户各种类型的空调的业务、中央商人的客户、工业的客户啊，都比较多。所以呢，你接触的业务面呢也比较宽，然后客户的层级也比较高，所以相对来说平台比较大，视野比较宽。对于你刚开始进入这个行业的人来说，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去学习的机会。另外一个就是你不要承受那么大的压力，你说我要投入那么多钱，没有生意怎么办？然后呢，呃，还有个它这个相对来说收入比较稳定，不管是夏天和冬天，你上班就是那么多钱，对不对？你公司没业务，就像我之前上班的第一个公司那个大公司，有时候一天就给你1-2个小时的活，那后面就没活了，那怎么办？就在那个 workshop 那边停那么洗车，大家同事聊聊天，morning tea、afternoon tea，那公司照样是付钱给你的。所以呢，相对来说压力比较小。另外一个就是说，一般的公司呢，它都有主管，他就比如你碰到一些技术问题啊，你搞不定那大家会派比你更资深的或者某一方面更有经验的technician，其他的同事来帮助你。所以对于刚刚进入这个行业、经验不多的人的话，我认为上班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也是一个很好的学习的机会。相对来说收入比较稳定大家肯定一定很关心这个收入的问题，那我也就开门见山的直接跟大家说，一般的这个行业你拿到执照以后，从事空调制冷行业的话，你有一定的工作经验比如有个1-2年的工作经验，基本上薪水是从35刀到50刀，甚至到60刀每小时。所以你看，基本上是如果到50刀的话，基本上就一年接近是10万澳币的一个收入。这个我们讲的都是税前的收入养老金是另外加的。所以这个在澳洲的平均水平来说，这个职业也还是相当不错的一个收入水平一般的澳洲平均收入水平也就大概6万一个职业，大概6万到7万嘛这么一个收入水平，所以相对的水平呢还是比较高的，也是不错的。但是你刚开始的时候，比如说刚开始的时候，我的收入就是第一个公司我刚拿到执照大概1年多时候，那时候就是35刀每小时，那个收入就相对就是比较低一点一年也就6-7万的一个水平。打工呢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呢？我也跟大家讲一下。相对来说呢，跟你自雇比的话，你自己为自己工作的话，相对来说收入还是要低一点，为自己干的收入还是要高一些的具体的等会儿我再讲。还有一个呢，就时间上不是那么自由，就看个人的性格对于我呢，我这人呢我以前在国内也是从事中央空调这个行业，我也是自己有做过老板，做过5年的老板，所以呢也好多年没有这样中规中矩的上班，所以呢我这人呢是比较崇尚个人自由，所以能够承受一定的压力和挑战，所以呢我选择呢是自己为自己工作。在公司上班的话就没有那么自由，就说你早上一般的这边行业都比较早，这个 tradesman 这个行业早上基本上很多都是，有时候我5点半就开始干，有5点半开始工作，到客户那边开始工作，所以4点钟就要起床，有时候是6点半，有时候最晚也要到7点半。这边这个行业呢，基本上都是喜欢早开始早结束，一般下午都3点钟结束了。你想6点半开始，中间8个小时算半个小时的中间半个小时休息时间的话，那就下午3点钟工作就结束了。这个时间呢，相对来说呢，就是没有那么自由。比如说你请假，你要提前要安排，因为公司的活很多时间都要给你提前1-2周都给你很多活都给你安排了，所以你不能临时请假，所以病假除外病假的话呢，澳洲的这边规定就是说，一般的是你病假1周有一天的话，病假的话，它也是不扣钱的。
这个呢，就是时间上就没有那么自由啊。比如说，有的人他工作家里要早上要送孩子上学啊，那没办法，孩子上学那8点40多就快之前你开始上班自己干，要9点钟那上班就不行。有的人，我有的朋友他下午什么2点半要接孩子，那怎么办？那就没办法，那你就没办法上班，可能得自顾哈。相对来说，还有一个真打工的时候不合算的地方，就是税务上不合算。澳洲呢相对来说是比较鼓励，就是说，自主经营的小生意，所以呢，它从税务上设计上来讲呢，是鼓励你自己为自己打工的。这种呢，你想看，就是说，你作为公司的老板的话，你的比如说我的车，我家里这个我自己有这个公司，我的公司的车可以公司贷款，然后可以抵税，然后家里的车你也可以让公司的名义来买，包括所有的有些相关的开销，你都可以打在公司的那个税前上，那个成本支出。那这个一项的话，其实也是核算很多。但是这个呢，就是税务上，澳洲呢还是比较鼓励你自己去干，这也是一个很重大的一个原因。很多为什么这个城市那个电工啊，那个水管工啊，还有油漆工啊，很多这种建筑行业的这个蓝领职业的人都是自己干比较多。我相信这是税务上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原因，税务体制的原因。好，我接下来讲一讲自雇的好处。好处首先一点，大家都是比较关心的收入，对不对？一个呢，收入是相对来说比打工呢还是要高一些的。我讲的这个收入，就是说你相对来说你要有一定的工作能力的人啊，你如果没有一定工作能力的人，首先我就劝你不要自己干。你自己干可能很多东西你业务你搞不定，或者你接的业务都是一些相对来说明润的低收入的一些活，那你这个收入也不一定合算啊。整体来说，在你有至少有个几年的工作经验，或者有比较好的背景的，或者你个人的工作能力也比较强的，技术能力比较强，组织能力比较强，比较承受压力的这个人来讲，相对来说你1年下来收入还是比较高。大家一定会关心，就是这多少数字，这个其实也很难讲，因为我刚才讲的一个税务上的问题，有些东西是提前在税前扣除，但是整体来说讲的话，应该是超过10万块钱，甚至15万，基本上也能达到。如果有的人他自雇还带个噱头的话，就工作安排的比较满，甚至能达到20万。这个看个人。对于我自己呢，我不是把自己逼得那么就是说挣钱非常把自己逼得压力那么大，我不是那样，我是比较讲究有时候比较随性一点，有时候就是晚一点就晚一点，有的客户有的活就不把自己逼得那么急，然后也要讲究一个家庭和生活的一个平衡。所以呢，我呢收入呢其实并不高，跟行业的人比的话，有的人是非常拼命，我是一般性的啊。这个其实大家也知道，这真的非常忙的人，也没有闲心思去做这个自媒体，做YouTube，对吧？这个大家当然我现在是登记了，我比较空一点。如果到夏季，我也是非常的忙。好处呢就是还有一个就是时间灵活啊。比如说我明天我太太跟我讲孩子明天有什么事了怎么办？哎呦，那我行，我明天如果这个客户的活，比如说不是特别紧急的活，我就跟客户讲推一天晚一点，我就不把自己的工作安排的不要那么紧。比如说我一周给我自己只安排3天的工作，然后有时候还要有出个1-2天，因为有一些突发的比较维修的业务，比如说智能突发的业务，你把自己的工作安排的很满的话，那就没有这个时间。还有一个呢，你相对于家里的有些事情太太讲今天下午我有事儿，你要去接一下孩子，要早一点，怎么样？那你自己自顾呢，相对来说就比较好一点。然后呢，就是时间比较灵活啊，这个是这样的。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我认为的自顾呢，还有一个对我个人的感受来讲，我觉得我这人比较喜欢挑战自我。比如说你承受这个压力去做
给自己把事情做好以后呢，给客户解决问题，我觉得这也是实现一个自我挑战。有时候，在这个行业，我认为是学无止境的，你碰到每个 case 都不一样，有很多东西都是有挑战的。拿个最简单的说，安装一个空调，有的空调它真的就是非常难安装，你怎么样去实现？那我有些客户就说，哎呀，我这个客户呢来了好几波师傅的，人家都说装不了或者什么，就拍拍屁股就走了。但是我真的很想要装这个空调，但这个房子就装不了，你怎么办？给我装，对不对？那我们最后给人家装好了，人家客户也是很开心，尤其是有一些山润的场合，那个安装难度有时候也是非常大，那个冷凝水怎么排放，线怎么走，管道怎么外机怎么排放，那这个东西呢也是对自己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那智能行业的就更不说了，那这个挑战是更大啊。所以呢，就是说，在我们这个行业里面，就是说你如果没有对自己的技术能力没有充分的自信的话，智能行业，尤其是中大型的智能行业呢，你还是不要碰，因为这个东西它的要求跟空调不一样，智能是24小时、365天运行的东西，它一旦坏了一个客户是非常紧急的，比如说尤其是冷冻库，客户要求你几个小时的就得要解决问题，那怎么办？不像空调啊，我等一等，这几天热，那没办法，等一个礼拜也可以，对不对？那在澳洲你也知道，不像国内。因为到了夏季的时候，寒天天不应，寒地地不灵，大家每个师傅都很忙，忙了电话，我夏天的时候忙了，我电话都不接。我有些客户，熟悉的客户我接，有陌生的电话我都不接。哇，以后问了我，师傅你那边没到这呢？我说哎呀，对不起，我没有空，我后面下面一星期两周的活都排满了，的确也是这样啊。所以呢，这个自顾呢，就是这个东西比较是挑战自我，我认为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好处啊，因为也逼着你自己去提升各方面的提升，不管你的销售能力啊，跟客户打交道的能力啊，财务的管理能力啊，不光光是一个这个技术的能力，各方面都是一个提升。另外一个自顾的坏处就是，首先你很操心嘛，这是肯定。比如说你要找客户要收款，碰到一些也大部分澳洲我相信大部分的客户还是好的，但是也难免碰到一年总会碰到一两个这种烂的客户啊，做了一个不付钱啊，什么这那的给你搞啊，你碰到一个客户就让你焦头烂额，你对不对？还有你相对来说初期的投入也比较大，比如你要有自己的工具车啊，尤其工具车这个投入刚刚也讲过了，还有各种工具啊，还有各种设备啊，你的投入相对比较大，然后你承担的成本也比较高，还有什么呢？你的车，你购自己的车，你有保险啊，还有你的生意也要保险。比如我们做生意，这边有叫公众保险，比如说你在商场里面去做城市这个活，如果你没有公众保险，我们现在买的这公众保险最高的保额都是2000万。打个比方，你在商场里面去干活，你不小心把人家煤气管打坏了，或者怎么样的，那怎么办？那你这个，你首先你进像大型的那个商场，像我们到 Westfield 的那大型的商场物业管理公司去干活，他首先就审核你有没有执照给我 copy 啊，还做 induction， 就是说做一些测试，了解这些东西，安全方面的东西，然后还有那个最重要的就是你要提供那个保险的证书，你买了那个公众保险，那这个光那个保险费，我们就是自己干，你各种的那个执照费、保险费，还有各种那个，还有那个你买福利安那个置物品费，还等等这个材料费，有些这个投入也相对比较大的。我刚刚讲的那个是车和工具的投入6万，另外你流动资金至少还有好几万的一个流动的资金。否则你没法做。相对来说，还有一个你这个压力就比较大，你的投入也比较大，你的客户有时候特别到了冬天客户比较少的时候，尤其是我现在做的时间长了，又相对比较好一点。到了冬天的客户的积累啊，商人的客户和智能的客户相应的积累的多了以后呢，冬天呢也不是那么淡季也不是那么淡，但是就是说没有那么 rush， 就没有那么忙，没有那么被客户逼着走，但是也有足够的活去做。不好的地方呢，还有一个就是说相对你自己干，你的平台就比较小，
你的客户，特别是刚开始干的人，你可能就接触的也敏锐的客户啊，装个空调啊，修个空调啊，顶多装个中央空调啊什么的。相对来说，你可能接触不到大型的那种中央空调系统啊，商用的工业里面的，比如说我讲的氨制冷啊，还有二氧化碳制冷这种东西你是接触不到的。顺便说一下，我为什么今年呢又只在一个公司上班，其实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我是这方面的考虑，因为自己也干了4、5年了，然后我认为我在制冷行业，在大型制冷行业里面的经验还是不足的。就是说我刚刚讲的就是氨制冷，就是一般都是几千米、上万平米的那种氨制冷和二氧化碳制冷工业领域的这种制冷，我接触的机会还是比较太少。所以呢，我这个公司呢，它有这方面的很多客户，做这方面的这个客户非常多。所以呢，我在这个工作几个月呢，我希望提升一下自己这方面的这个工作背景，这是我在这个公司上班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原因。所以呢，你在这边，所以你自己干呢，有时候呢，你就比较出现，这个技术面相对比较出现。有的人啊，比如说我一直就是装空调，就是装个分体空调，然后顶多装个中央空调。这个行业的其实你很多东西呢，你是做久了以后，人有一个惰性，就说啊，我就会做我自己擅长的东西，反正也挣钱嘛，就慢慢的呢，给自己的就会就相对来说技术就会封闭起来。所以呢，我呢就相当于就是有点突破自我的意思吧，所以我希望在这方面呢能够找一个公司呢也是这样的一个提升。然后还有一些坏处就是，你有时候你自己要去开发客户，还要去甄别客户、筛选客户，因为不是所有的客户都是，有的客户欠款啊等等这些问题啊，你这个也是让你很头疼的，所以客户呢也还是要做一些挑选。另外还有一些最大的就是一些收款，有些客户他半天不给钱啊什么的，这个你很麻烦，所以你要非常谨慎，你要自己要处理好这一方面的事情。还有一个就是个人干的话，相对于冬季和夏季呢，这收入的波动比较大。相对于夏天呢，说实话，只要你有三头六臂，一天干24个小时，都有活干。像至少在我们澳大利亚现在布里斯班，我是这个情况。我是说实话，我在做了这么多年，自己做了差不多4、5年了，5年时间嘛。我真的除了一些微信圈，有些附近圈，有些人家问到问题，我回答一下。我没有做过任何广告，一点广告也没做过。我的生意已经是足够多了。所以呢，相对来说，这个呢，我讲到这个，我就再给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就是实际上关键的在澳洲呢，这边的人相对比较缺的情况下，你呢，假如有个好的口碑，你就不愁生意做，因为你也不要去跟人家拼价格，人家安装空调我450，我500块，人家450块，我跟人家低，我不会这样做。实际上，你把事情做好，口碑口口相传的话，人家真的一个明智的客户消费者的话，他应该是找一个中等价格的人，而不是最高价，也不是最低价。他要找一个 quality 的一个人去把它做，因为一个空调的生命周期大概是10几年到15年到20年，这其中如果你因为安装的问题，只要出一次维修问题的话，那几百刀就没有了，至少几百刀，甚至5、6百刀更贵的都有可能。所以你找一个有质量保证的师傅给你安装好，不出问题，那才是重要的。从我的角度来讲，我的记录还是相当不错的。我的空调，我安装的空调基本上很少出问题，基本上没有给我，包括制冷等于都没有给我找来麻烦。因为对我来说，我也要省事，我希望我做好了这个事情，我不会再回来是很麻烦，不但不挣钱，还要倒贴钱，然后还有差的口碑。所以做事的时候一定要有个好的心态，就是把客户的活当做自己家的活来干。你不想给自己找麻烦，
那你的口碑会越做越好，慢慢的会有人给你介绍生意。我有很多形成的一个慢慢的一些固定的客户，具体的案例呢，我到后面以后再讲啊。今天时间的关系呢，我就谈这个自雇还是打工呢，就谈到这个问题，就谈到这么多。然后呢，谢谢大家的观看，也希望大家能够有机会给我谈谈在评论栏写写你的感受，也希望大家订阅、转发和点赞，谢谢大家。